开始，开始，这个就是滑铁卢，中华，对，就是一个他们做了一个多图像的一个模型，有多个图像问答，然后这会不会有点吵？还好啊，就开走始吧。了。然后首先就是大型的多模态模型，它在单图像的视觉任务上都已经做得比较好了，但是在解决多图像的视觉任务上的能力还有待提高。然后在目前的开源模型中，只有少部分的开源模型它是支持多图像输入的，就是在它的那个预训练数据中就有多图像的设置。然后现在的这些多图像的模型，它严重依赖于对大量的这些网络数据进行一个预训练。就比如说这个 MMC4，它就有五亿个例子，然后这个 Obelisk 有1.4亿个例子，然后这种预训练需要大量的计算嘛，就阻碍了很多大型多模态模型的发展，然后他们就想要做一个模型，就不用这么大的预训练的一个模型，然后他们就提出了个 Mantis，然后这是一个大型多模态模型家族，能够接受交错的文本图像输入，然后这个交错的意思其实就是一个文本里面，就是那个图像它可能插在中间，就在不同的位置，然后有多张图像，然后他们构建了这个 Mantis Instruct 这个数据库，然后里面包含了721K 个这样的一个例子，主要是让这种模型学会四个关键技能，第一个就是多图像任务的共同参考。然后推理，还有比较，还有就是时间理解。然后此外，他们还提出了这个验证集嘛，里面包含了这怎么让二百我一十想到七个。上一次我们上周我们分享那个论文，那个是叫什么 Transfusion 是吧？Meta 做的，既能输出文本又能生成图像，是一个模型组成的。这个是反方向反向是它是反向做对吧？它是把文本和图像能够交错的去进行一个 training 是吧？对，然后让模型就支持这种多模态的，多张图像的一个输入，那输出呢？输出什么东西呢？输出还是输出是给我文纯本，文本是吧？输出是文本，对，就是相当于哦是，比如说给你四张图像，然后，OK，问一个问题，就对，比如说第一张图像和第二张图像，哪个好，然后他会说，第二张图像，就看他能不能理解多张图像。这个我们去年的时候看到过好几个这样子的，也是 Instructuning，就是对话文本对吧？就对话那个 dialogue 的那种training，它不是有文本有图像？我记得去年也看到过这样的论文。是有对，差是别有吗？的。然这后有那什么种就差别吗？是，差别可能是它这个数据集更大，然后实验更丰富，然后对，就这样吧，可能。而且是基于最新的模型嘛，所以它效果也会好很多。效果可能好很多，是对。然后它这个最主要的思想其实是一直有的一个思想，就是用高质量的数据去做 training 会更好。然后他在这篇文章中后面效用里面验证了这个思想，就是说，我用大量的图像去做一个 pre-training 的预训练，其实不一定有用一些小就是少量的，但是质量很高很高的这么多 case 去训练来的效果更好。这个已经无数次被验证了，对，然那后继续其实往下。模型在模型架构上就没有什么创新。对，架构上没有什么创新，就是首先因为大多这个数是的，清华的啊，到时候他们可能会看到我们的视频，我告诉你。架构就是没创新，但是他们是在数据集上嘛，他们的创新主好要的，在数据集上。然后，因为原本现在的 LLM 都是不支持多图像输入的，所以要么是因为架构设计，要么是因为代码支持。就比如说 Lava，它的架构是设计为单图像输入。然后他们就修改了这个 Lava 的架构，就是其实就是把多图像拼起来，然后输进去。然后这个 IDFix 这个模型，它是支持多图像输入的，他们就直接用了这个模型。然后在图像的长度上，首先一个就是现在多图像模型遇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当输入多个图像的时候，一个模型它最大能接收多少图像？这其实是受限于大语言模型的这个最大 token 长度，
和视觉编码器的一个图像 token 数量限制。然后这个其实非常重要，因为之前做那些模型的时候，如果说你的图像 token 有些会编码为1024，那你可能大圆模型的本身能接受4096的 token 长度，那你可能塞2张到3张，它就超了。就没了。对，然后就后面就很难进行下去了。就比如说，对于 Lava 架构，它的固定是一个图像就是576，那可能对于 8K 的 Llama 3，它就只能输入14张。然后下面是就是 IDFX 这个模型，它是64个 token，是能更长嘛。然后第二点就是他们提出，就适当的文本图像交织格式可以使大语言模型更好的获得多图像理解和推理能力。所以他们就设计一个新的 prompt 的格式吧，就是在文本中先去标明 image 几，然后一个开头的 token，然后中间就是那个图像的 embedding 的 token，然后一个and 的 token，就右边就是一个例子。然后就是这个数据集，他们收集了其实是两个数据集，然后第一个是这个。Instruction 就是训练数据集，这个训练数据集包含了四个部分，就是相当于是四个能力吧。第一种能力就是在多图中他们需要运用到的一个引用的能力，就比如说，就是举个例子，我想一下，哦，对，这里有，就是比如说给出了2张图片嘛，然后说第二张图片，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然后他就能够理解这个第二张图片，就是相当于是这个位置的一个信息。然后第二个是比较，就是能够理解多张图片之间的差异。然后这些是由这几个数据集去构成。然后还有一个是推理，推理就是能够根据多张图像组合推理，就比如说是逻辑推理技术，然后图像匹配，然后图像检索和自由形式的 QA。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时间。理解就是相当于是视频或者漫画，这些多图像之间其实是有时间关系的。他们哎，就我认现在有为，个疑问啊，他把这么多不同的数据集放在一起的时候，他是混在一起做统一的 training 吗？对，还是他什把么？所有的这上面的这些都拿来了。然后按比例去混合是吧？混合完之后就一起来做，他是做 instruct tuning 是不是？对，你主要的 training。就这些全部弄起来，大概就是它的那个整个的数据集嘛。那这个数据集挺费劲的，其实。对，应该是花了不少时间。然后评估数据集就是这5个，第一个就是评估它的逻辑推理能力，就是要求模型去比较给定的2张图像的内容，然后判断给定的陈述是否正确，然后都是多项选择。然后用其中的一个 text public，其实就是这个数据集里面一个划分级嘛，去做一个评估。然后 QBench 它是评价大型多模态模型能否正确，就是判断这个问题是否正确，用于评估这种低级视觉能力，比如说图像的质量的判断。然后也都是多项选择。然后第三个是他们自己制作的一个数据集，里面包含了217个涵盖不同主题的推理。比如说尺寸感知啊、重量比较这些，然后后面这个是blank 是什么？大多数任务都是由人类眨眼之间能解决的，比如说相对深度估计，然后视觉对应啊、取证，然后多图推理，然后最后就是一个视频基准，然后下面是他们的一个大致的一个信息，就是数据集的是什么，主要是考验大语。就是模型的哪些能力，然后这些都是多项选择嘛，哇，这个工然作，后这些例这篇子，论文其实工作量确实有点，它的比较对，工程性，工作量比较大。然后这个是模型的这个图像的数量，平均图像数量，还有最大图像数量，然后最大文本长度，就是 token 的长度。然后，首先就是这个多图上的一个实验。首先可以，然后先这个吧，就是上面其实是他们的不同的一个版本，
比如说在 Clip 上去训练的，然后再用 Clip 上就做一个训练的，就这些版本，就是在没有任何多图像预训练的情况下，他们的这个 Clip 它就可以达到以前的模型都没有达到的一个性能，就是上面这些模型都没有达到性能啊，除了 GPT-4，然后他们这个 IdentiFX 这个模型。就是能够达到更好的一个效果，啊，他就展示了指令调优的跨任务优势，在这两个，就这两列的基准上，出现了表色，表明了这个 Mantis 具有较强的多图推理能力和低级视觉理解能力，那我理解，然后在后面的。它其实就是因为这个 Mantis 这个模型，它准备的数据集非常的好，所以经过它的 Instruct Tuning，即使没有预训练，它也能达到非常好的能力，是这么理解吧？对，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已经有在单图上能力很强的模型了，那在多图的 pre-training 其实并不一定需要，只需要在高质量的图像上去做 fine-tuning 就可以了。就这个意思，就这个意思。然后后面也是，就是说，Mantis Clip 它就能达到一个，就已经能够达到一个很好的效果，他后面都在讲这个然话，后。都在讲这个事情。对，Model image 对，主要就 pre-training 是 is not 说，necessary。多图像预训练并不是提高多图像性能的必要途径，他这样的就好相处当就于是我们你可不需以，要去预训练嘛，你整理好数对，据就 instruct tuning 就完了，就能做了，对吧？这样子就，对对对，你 pre-training 是个费时费力的一件事儿。是的，然后后面的肖荣也是想讲明这件事儿，就是相当于是我现在原本的一个数据上去训练了嘛，然后我又加了。在第二个上面，我又做了一个 pre-training 的一个数据集，又加了一个。那发现其实并不是在每一个上面每个 batch 上都有提升的，而且提升也不是很大，所以他认为这个其实并不是很需要的。然后第二个是，就是他们这个数据集里面不是有四种模型的四种能力的对应的这个数据集的数据吗？他们就加入了这些能力，然后去比较。就是可以看到推理能力，还有这个序列的能力，其实是比较重要的。然后最后就是一个 case，我这个 case 肯定是他们最好，就是他们都能够比较好的回答。然后总结一下就是。我那天还发现了这个模型啊，它有时候 instruct tuning 之后，有时候输出我不知道什么无法 ending 啊。我上次去试了，可能这篇论文就是我感觉就是做了一个 instruct tuning，然后说这个 pre-training 多图是没必要的啊，我可以用交错的文本多图，然后提高这个质量，输出的质量。那是因为它搞的这个多图的数据集确实质量非常好啊，是吧？而且有对，多样因为性。它其实说这个是 fine-tuning，但是它的数据也很大，721K，其实也挺大的吧。虽然说和这种上面这些什么几亿几亿的没法比。是的，行吧，行吧，行行行。